艺人王大陆闪做兵的案件，佫牵出着另外一件案外案，就是王大陆去找台北市议员杨石斗去关说工程。杨石斗出面来背回，讲王大陆是透过选民来甲点情，讲伊去互诈骗，去报案真见效，才甲拜托请伊协助保护文书。杨石斗讲，伊只是打电话给警方，请警方依法来保障着报案的民众，绝对无动用职权来攻情。跟女朋友一起出庭会不会很尴尬？还是采取一致答辩吗？今天有要认罪吗？第无挂喙暗艺人王大陆因为涉嫌违反各自法出庭，面对记者质问拢无应，是讲这案件未经调查清楚，只卖又搁卡一条涉嫌关税案外案。有消息讲，王大陆朋友讲，捌联络台北市议员杨石斗，甲台北市刑大队长关切案件。杨石斗出面咧解说，伊讲只是请警方保护报案的人的文书。我认为王大陆对我陈情合理。也致电了台北市刑大，请警方依法保障报案人的隐私，一切务必合法合规。杨石斗表示讲，王大陆是伫闪兵案被调查前，透过伊的选民该真情讲要互诈骗，当时王大陆正准备以受害人的身份报案，不过自认为互人诈骗真见效，无想要被写做新闻，才特别要求讲，莫互记者知影。政治人物接受陈情就跟医生救人一样，不需要去移花接木，好像我用特权去关说特定案件一样。我去提醒要保护侦办中案件的隐私，本来就是正确的事。除了这以外，敢若是透露关税行为的朋友嘛，透过律师讲无这个代志。艺人王大陆卡到这个官司，真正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真相依然需要检调去调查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